我本不该现在才做这件事，我早就应该做这件事了，但也许我以前还没准备好。这个就是我做的背景。随着我们在 Manual do Mundo 一路走来，我们的工作室不断扩大，但不仅仅是工作室。我学会了更好地使用工具，学会了面对错误，并将其转化为解决方案。我们是在实践中学习的，是在不断尝试中进步的，而陈芒缇娜的工具一直陪伴着我完成这个过程。很早以前，我就有了那个便携式工具板的想法，当时它正好解决了我们遇到的问题。看有那么多人复刻了那个项目，我想它也帮很多人解决了问题。不过8年后，我又想重新做一次，不是因为以前的不好，而是因为任何项目都不应该停留在第一个版本。当我们掌握了设计的诀窍后，会花更多时间去规划，这样之后就能少花时间。在我看来，它必须实用、结实、易于携带，还能装下更多工具。我们用的是15毫米的胶合板，因为它们很结实，也容易加工。结构很简单，下面有一根木头，中间有一根竖着的木头，在结构的中间，两边各有一块侧板。最后，每一侧我们还加了一些搁板，也是用胶合板做的，只不过前面用的是松木条。但这里有一个我很喜欢的创新，现在不用像提箱子那样搬运它了，现在它可以像小推车一样推着走。我设计了这个把手，还安装了轮子，看起来只是个细节，但它完全改变了使用体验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我会把完整的项目放在 Manual Maker 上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进行改造，因为这才是最有趣的部分。现在我想知道，你有没有因为觉得可以做得更好而重新做过什么项目？还有，你和我们还有那个小姑娘一起都在哪些方面成长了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吧。